我最想被吹手在放屎。Oh no， 我的屎被抓出来了！啊，变手伫倒位？哦，我好害怕，我的屎要出来了，怎么办？这是被安怎？靠腰，这震动。哦，大便先生。兄弟，歹势啊！你知影便所伫倒位无？我的屎要放出来啊！我足痛苦的呢。老咧，这是啥货？惊死人哦！你在找厕所吗？兄弟，我刚刚也在找厕所，但最后还是找不到，我还是泄了出来。你看看我！为什么找一个厕所这么难？我真的不懂为什么真的找到厕所这么难。我的屎快拉出来了！天哪，为什么？刚好这袋子可以装满我的大便。嘿，兄弟，这可是我好不容易拿到的泻药粉哦。刚刚好。哦，谢谢。真的假的？太好了！我拼了我的老命也要把我的屎拉出来。